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鱼喵的疯狂。这里是我以前创作的小说频道，可能写得很烂，但是都是我的回忆与心血。很高兴大家来到这里听我的大风起兮云飞扬有声小说漫画故事书。第一章冻结的花语，第3节。从痛苦中苏醒的眼神显得极疲惫，或许是停刑，亦或是忘我，又或者是黑暗渐渐消逝，相较之下却感到一种奇特的满足，精神与灵魂渐渐回归我虚空的躯壳。但最后发现我所想的一切皆不重要，眼前尽是光明，是天堂，光芒万丈般照亮了我的眼眸，使我睁不开眼睛。经过不知多久的奋斗，才换来了精神的饱足，只是我的身体却一点也不满足。从昨天离家就开始没有吃东西了，才隔几个小时应该还好才对啊，但对于我这爱吃宵夜的猪，少一餐都不行啊。我的眼睛已经全盘接受外界的阳光，但眼睛还是好痛好痛，或许不是痛，而是不舒服。是刑具还留在里头吗？我稍微用力揉了一下眼睛，右眼看到的竟是被打乱的景物，好模糊啊。这时才发现残留在右手的不是刑具，而是隐形眼镜。每天他都要泡温泉，是草药温泉哦，每天至少4小时，但我为了他的爽，让他从一回家就开始泡，一直泡到隔天我要出门为止，真的是很享受啊。而昨天到今天他却一直没有泡到，当然会生气，大概正在闹别扭吧。但是我怎么觉得他已经失去了理性，好像一点沟通的机会都没有。我只好暂时忍痛，真想骂他，再吵我就把你丢出眼睛，眼睛里也有水啊，不要不知福好不好？让你泡好的，你竟然忘记你原本根本不会有这些享受。唉，外头的大海在阳光的照耀下晶莹剔透，宛如深邃的眼睛，只是我看不清楚，即使将掉下来的隐形眼镜带回去也是一样，一切都是视觉加上幻觉而产生的错觉，错以为是湖泊。这里是哪里啊？开始有点错乱，刹那间把离家的记忆丢了。下一站，终点站蓝星，请旅客准备下车。下一站终点站蓝星，请旅客准备下车。嘎一声，才记起昨夜的我就像蚯蚓，被时间从北线万华切开分离了，但我仍然活着。怎么办？我这算是偷渡吧？我怎么睡过站了啊！突然觉得火车正在爬坡，是错觉吗？越来越陡峭，越难行，呼吸越来越困难。虽然外面的路面依旧很平静平稳，好希望门不会开启，因为我没有勇气面对下一关。但我还是坦率地踏了出去，只是觉得好无助，一个身上只有几十块钱的穷光蛋。唉，原本意气横厉的我，竟然变得如此颓丧。哇，蓝星车站盖得就像琼楼玉宇般富丽堂皇，或许在模糊的眼中显得特别亮眼吧。我仰着天，表情呆滞地思考了很久，终于下定了决定。我用2手从衣领的地方仿佛将衣服撕裂，打开纽扣，
往售票员走去，并拿一副震惊的模样打压内心的恐惧。对不起，我的车票不小心掉在车轨上了，刚刚火车开走之后，早已不知道被卷到哪里去了，这怎么办啊？我低着头，装出抱歉的模样，刻意让他同情我。这模样就像小孩子做错事情，不知道对方要给予什么惩罚似的等待，搞不好被放逐到边疆。请你家人过来啊！这个售票员还真狠，从他嘴中说出来的语调，好像根本没有缓冲余地的样子。我从小就是孤儿，现在正赶着要去上课，不然我放学再拿来还你，可以吗？天啊，我已经装得很可怜了，再这样下去我都快要笑场了。你从哪一站来的啊？这次凶出了台湾国语，你怎么会有这么鲁的售票员啊？请你别再为难他好吗？后面的人都在等我帮他补票，请放他走吧。这声音好甜美。矗立在我身后的女生用温柔的神情划过我一身，而后带到售票员的眼前。售票员显然是觉得不太好意思再拖下去了，他将我的肩膀轻轻推送出去，并道：好了，不用补票了，下次小心别再这么大意。声音很粗鲁又狂暴，但是我觉得好温暖。第一道温暖是来自那个女学生，第二道温暖是来自善良却为工作摆脸色的男子。之前觉得他胖胖的好恶心啊，现在却觉得也还蛮可爱的嘛。刚才帮我解围的女生对我点点头，我感激地对她鞠躬90度。淡蓝色的上衣搭配深蓝色的领带，再加上黑色百裙，真是为她的风格增添了不少的色彩。她面颊红润，皮肤白皙细致，头发披肩，看起来或许有点保守，但一回想他刚刚对售票员的勇气，我就觉得他真的是勇敢的让人佩服。而此刻他腼腆的微笑，更让我觉得他是那种值得被呵护的人。最后他甩了一下头发表示道别，等我想起来要问他名字时，他早已不见踪影。就在我迷茫之际，往我过去的随身硬碟随之一看，发现我过去其实也做了很多的文字作品。我国中、高中、大学其实都有在写小说，虽然有时候写的多或少，但是也完成了蛮多的作品。像是《星之钥》这个奇幻故事，一个章节差不多就有6000到1万个字，所以一本书一集差不多就10章，就有6万到10万个字。你看我写了4集，奇幻小说我写了4集，虽然第4集之后就没有写完。那我也有写了一些像是校园爱情小说之类的，也是写了1本，而且我记得我还有送去出版社审稿，虽然最后没有完成，但每一部其实都是我的回忆啊。看一下，第1集的第1章就有8000多个字。我以前写小说是因为当时校园小说就是在学校偷看小说的这个行为是很盛行的，在当时很多人都会去小说店借一些小说，在学校或在课堂上偷看。那其实这都是过去的回忆，现在小说商或出版社很多都知道纸本的小说已经不会再有很多人看，现在都是走网
或者是线上或有声小说。如果有机会的话，我会转成有声小说给大家看。你可以看到像这个新之药，我最后的更新时间，你看就知道，在2011年、2013年，对不对？大风起，细雨飞扬，我这部作品也是在2011年。这个2011年应该是我最后备份到随身硬碟的时间，并不是创作时间。我创作时间绝对是2009、2010、2010，一定是。我记得当时大概写了1-2年有，大学也写了一阵子，所以这些作品其实在我心里跟眼里，我现在看到都是充满回忆。如果有机会，一定会把它们呈现给观众。那就算没有点阅率，没有人要看，它都是在我人生中自己亲自写的。亲自写出来的心血。